就只会买厚的，因为薄的我真的看不懂也不会用。那我唯一买的就是这一条，我买这一条呢是在特卖会的时候买到，所以我觉得它很便宜，我就想说好买一条薄的来试试看。然后我买这种围巾呢，我就会把它这样一直扭，就是一直扭它，一直扭它，然后当发带。哦，对对对，就是我就会把它当发带。然后其他的用法，一直到今年我才知道说，哦，这个可以就是把它变成三角形，然后就是今年你才知道，我才知道可以，我才知道说就可以变跟小云一样那样子，就可以做一些造型。就我到今年才知道可以这样用。所以老师你觉得呢？所以就这个这上面字母颜色也是脏啊，也不适合你。这个看起来是旧旧感啊。对。你看，你是要加入他的帮派吗？而且会觉得这好像是买酒什么？对对，我这样讲，然后又不好意思，很像什么赠品。对对对 ，duty free 都会送的。对对对，他不是。而且你不绑还好，你一绑海关就说，请你打开。你一定有超买或买烟。你的肤色如果没有改善的话，什么香槟金啊、银这些完全不适合，都不行，都不行，不行。对，好，老师帮我们配一下好了，我们派一个啦，让你最不头痛，我们派严谨给你配。回去，严谨给那个丽文最白，可是我这件拿个头套给他好了。为什么我脸没有事？你脸没有事，衣服身材很有事。好，先讲这一季呢，有比较薄的呢，它有很多的就是色块的部分，让我想到同居。对，这些色块部分，其实这些色块部分，它其实很容易就让你变得比较年轻一点点。然后呢，像这样的围巾呢，你其实也不用太复杂的颜色的衣服啊，比如说这一条好了，都这么小怎么用？对，现在要教你们。好，比如说这一条好了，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，好可爱哦。这一条颜色呢，我是觉得皮肤白跟皮肤稍微中黑一点都可以，都很适合。我们来试试看啊，为什么啊？先从那个我把它折到这一面好了，大家看到这一面的时候呢，啊，这一面的时候呢，对，就比较亮，比较浅一点。那像这一面的时候呢，它就比较颜色稍微暗一点点。所以我们先来试试看。我的眼睛看觉得那个橘色是亮的。对啊。你看这样简单的。好可爱哦。简单的一个别一下，你看本来很中性很个性的衬衫，然后呢感觉很潮流很年轻啊，这样子。那同样的这一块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肤色稍微比较深一点点的部分。可是这种三角巾弄不好会很像空姐。像空姐有什么不好？对，很好，我们都想像空姐啊。很好看。好，你看像这颜色就稍微深一点点了，突出。对。哦。而且刚好搭它这一件。对，稍微深一点点在这里，或者是给它一点点。哦。哦，像在腰身这样有一点点，对，就差很多，感觉就还蛮好看的。像这个部分，整件衣服就提亮了一点点，像这样的部分啊。好，那这个是色颜色部分啊。再来的呢，我这边还可以找一个所谓的双色的部分。哦，这个是我最不会的。对，这个双色部分很简单啊，是我最爱的。这是一条，这是一条，但是它会有两个，超好用的颜色。对，这个怎么用？这个太高级了。这严谨就可以，这严谨就来来就可以哦。这老是后悔是怪怪，快点上了再说。通常我都是随意抓一个点哦，没有到很中间很什么样的地方，对，方便。这随便围它都有那个架势跟气氛，很有气势，真的。对，怎么办？就硬要改变这件衣服，我觉得感觉好像是衣服上的东西耶。哦，对，感觉你本来衣服就长这样。对，我就觉得是。哎，它就变成一个小礼服的感觉。质感有整个提升。对，好，不要动，不要动太多。对。啊，像这样我就觉得可能是你有时候可以用这个利用它双色，你把它变成你衣服的一部分，然后改变领型，改变它的胸型，改变它气质，这样。请回座。同样一条，我可以拼一下吗？可以吗？如果是这样子，因为我平常都是穿欧噜噜的衣服，然后我私底下我都会有一个围巾，我也很喜欢双色的。是。那我就会随便拿一个角，这样子。把它就变成这样子嘛，对，对不对？长的就变成这样，对，
然后你就找对尾巴，不是对对齐吗？那就这样找，这样哈，然后就一长一短，再绕过来。那现在不就变成齐了吗？齐了就会有一点驴，有一点土，所以我就有的时候会这样子，穿个牛仔裤 T 恤，很简单，要不然就是再这样子。有时候像这种就简单一个 T 恤，然后呢围上去，然后那样两条长长的，你再配上那细细的那两个腿，不管是长裤还是短裤啊，就很好看，很简单，对。这样可以吗，老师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这双色还蛮好，这双色其实很好搭，非常好搭，就是在对它随时，对它随时你在围不同的时候，它会有不同的样貌出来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在这一季薄的时候，它也有一些花的，也很漂亮。花的，我一直觉得花的，这花的好像是春天哈，对啊，就秋，他们说秋天，你看就是秋天的花。对，你看这一季，你看这个花跟刚才的那个花色就不太一样，对，都是橘的，对，橘的那个。就是，可是你的那个偏蓝呢，它那个黑就很正的黑，对，你说橘就很亮。还有这个，还有材质的关系，这是橘啊，对，这是橘。哎，它是有不一样。对，我们来发现那个材质的关系。材质。这个呢不会透你的肤色，对，这个会透你的肤色，对，会透你的肤色。好，那但是呢，如果依照那个它的肤色要来围的话，我反而不会建议这些大朵的花哦。那我们来试试看，我身上的这个。为什么？大朵花老吗？就不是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刚才我讲的嘛，你要在场合或者是有些衣服穿着。如果在巴厘岛就可以。大朵花是适合度假哟。对，我觉得对度假或什么的这些部分。然后呢，这个我觉得先找一个它的颜色。这颜色好好看哦。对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像这个颜色，它变白了耶，就不要管，不要管衣服。像你的手是黑的，你的脸是白的，是白的。对，跟它的，对，跟它的那个皮肤会提亮的，奇怪哦，比较好一些点。真的，对啊，对，你看像它这样搭配起来，我就觉得比它大块的花色，对，你看它大块的花色会来影响这件衣服。你看这件衣服跟大块的花色，你就觉得完全不搭，反而这种。单纯的颜色，单纯的颜色，小小的花，然后对他这件衣服呢帮助可能会稍微好一点。那我如果穿的中规中矩的上班族，就是累了的时候，你就选择一个大花的披着，告诉你的老板，我也是可以度假不？你看这样围着也很好看啊。如果是像这种花的话呢，我们选择就是这个黑色的面积，你整个黑色的。黑色的大衣哦，黑色的那种不管是长大衣短大衣，你就配上一个像这种花色，单纯两色可能就会很好看。但是我都建议这些花色的时候，你的衣服尽量不要复杂，不要一下子最简单的对，不要一下子多的蕾丝，又比较多的一个什么的那些什么。然后再来我看一下，好像刚才比较黑，比较深色系，所谓黑色系的部分啊，像这个水墨画，对，眼睛，对这个。眼睛的部分，对，它是对方心啊，它是方巾啊，这个就跟刚才一样，我觉得如果大家要找黑白色系的时候，方巾的时候，大家可以选择像这种啊简单的，就是啊，要么它就是四角对称，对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底下是一个猫咪，啊这部分又觉得是个眼睛，又是个猫咪啊，所以这个也是，这个好可爱，对，这很可爱，这个很可爱。这个好多人都适合、哦，我最适合。对，我在国外我会这样子，戴个墨镜嘛。对，老师，等一下眼镜借我。好，你好像小红帽。是吗？一定要戴眼镜，好可爱，就戴墨镜啊。然后因为它够轻，然后你这边又可以遮一些太阳。嗯。然后我怕脖子，所以我就会做这样子，可爱，可爱，就会觉得很好看，对，感觉是很有钱的中东的贵妇。你绑这样子，我妈会说你没洗头。
对，万一到国外头发比较不好弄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对，像这个像这一条呢，我觉得非常适合我们今天衣服的一些起码超过三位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是吗？对，那个我可以啊，对，你一定可以，你走出来，因为你今天穿的这个部分，对，哦，我们可以有一个部分像这样，好，只要拉出来，好。对啊，我也不知道领子到底要不要拉出来。可以，有一些是可以拉出来，一个部分可以这样子，啊，一个部分可以这样，或者是一个部分是直接，或直接打一个结。哦，对，还有气质，甚至你塞在里面，花配花很嘛。对，甚至你塞在里面也都可以，就好像让它变成衣服的一部分。你会发现这个好像在衣服上多了一个细节。哦，真的耶。对。哦，好，那这一条呢，也当然慧如一定，非常适合。可是我会太多条纹，你看围在这边更可爱啊，对耶，更可爱，好可爱，围在这边更可爱，对不对？这条围巾让黑肤美眉质感升级。这个对于越脏皮肤的越好，因为它带有一点点荧光，对，荧光呢对于那个黑皮肤是最好的。哦，好看哎。哦，面积让它更大一点点。你看起来没那么脏了。